青田无论如何都要换回来。急急如律令变，换了没有？没有。我剪你个爷头啊！这都没换回来。明日是我入宫学的日子，眼下只能你替我入宫。我？这宫里的宝贝果然多啊！宫中偷盗可是杀头的重罪。梅大小姐人前人后，判若两人呢。原来是太子殿下，我还以为是哪只小狗叫。堂堂相府千金，应守礼仪，自重。没向千金采撷出众，今日。小哥老，太夫你没事吧？太夫没事吧？太夫一点规矩都没有。上器皿，这可是我店里最贵的花瓶。我继续。没御膳，不遵学堂，罚其每日抄书，交由太子殿下检查。给面子。给我的。吃没吃下？服务员那夜，他说话也是文绉绉的。进了宫之后，好像是变了。人生本来就有喜怒哀乐，开心就是要大笑。你愿意一直留在我身边吗？大清马桥，我一个小太监，天天看这些东西。